有可能是分动箱油加错了，得回大保养。我就觉得它这个油加的可能不太靠谱。最初你应该给我了点希望，是真的。不管如何，先换油吧。哎，你这什么问题啊？这个就是下地库的时候，这个尤其是环形地库，前面这一打转向打一把吧，就是咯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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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响是吧？对，那是试一圈。你坐副驾，下地库还是上地库？上的时候明显，下的时候还不是很明显。明白了。就这个啊，它不是咯楞咯楞，是咯噔咯噔。对，咯噔咯噔，就是带一点方向，然后你顶油的时候，你要急加油它也没有。就顶一点油门的时候，为什么你上坡都是有的？你上坡都是顶个1000多点，然后稍微使一点劲儿的时候，就噔，你再一快它也没事了，就是10速20左右的时候。你的轮胎什么时候换的？胎换了有1年多。你应该不是同时4条同时换的，一起换的。一起换的？对，一起换的。中途没有单独换过？没有。确定啊？确定。别人开过你车吗？我看一眼。24，还真是24。哦，哎呀。如果轮胎一样的犯这毛病就不太对了，要不然回去把机械检查一下子。248，好嘞，来这边。我去，完了，不差，还是那个啊，完了，不差。再来，这个也能不差啊？完了，248。白师傅，你再量一遍，我觉得不对，按正常来说不应该到分动箱啊。248呀。我操，那就没错了。再看那边，多少？248点。那都是248，现在是248.4，没毛病。哎，看一下这分动箱吧，只有它俩呀，多一个东西都没有啊。有可能是分动箱油加错了，得回大保养。我就觉得它这个油加的可能不太靠谱。最初你应该给我了点希望，是真的。完了，行了，差不多了，还没放出来就大概差不多了。对，你一说分动箱，我就想起这事儿。要不说我说这个问题，它只跟轮胎跟分动箱有关系，但这款分动箱特别少出问题啊，大多数都是轮胎出问题导致的。来喝吧。哟，啊！哎呀，再倒一点，拿一听没得，后边再倒点新的。不管如何，先换油吧。对，先换油。不可能直接修分动箱啊，油还得洗一下，洗完之后再给它换上去。这个再来试下车吧。走，带您试车。没有吧？挺好，省事儿了啊！对，省事儿省钱了，我们也省事儿了。我说我操，轮胎没事儿，就分动箱出问题的这种概率极小。我轮胎为啥我量一次又量一次，连着量2次，我就怀疑应该还是轮胎，不应该是分动箱。因为分动箱出这种事的概率特别小。因为您那会儿也没说您换油了，给别冲。您说分动箱，我就想起这油的事儿了。目前为止，你在试的话，动力的话都比原来的要冲，应该要4滑才对。你就加油，你就正常，一会儿你就加油跑吧，肯定比原来个4滑了，肯定4滑。挺好。不是，咱是精准判断到那个位置的。你要判断不到那个位置，我操，你再查别处查6勾更鸡巴麻烦。你们这经验比较多，天天就修这种故障了，都见怪不怪了。哪怕是说你换的油不对，都见怪不怪了。感谢。